跟老板的缩帖怎么写？第一个，各位现在手上这份讲义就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佐证的资料。啊，这里面老师都帮各位引经据典，所以各位不用担心，这个都可以用背杠。那你们要做的是什么？就是要回去捋一下你们现在目前公司的规章制度办法、工作流程、表单表格需不需要修改？老师给予2个建议。第一个，这一些的老师今天提供这些资料信息，如果各位还想要说，怎么办啊？这个东西整合化那本书，还有很多东西都可以向我们公司来做一个沟通，看你什么需要我们帮忙的地方提出来。那我们可以把这些东西呢，做你一个草案的一个修改的建议，来提供给老板。所以各位可以把这个当做你们一个案子来做做一个专案。然后呢，第二个东西呢，就是分析法律的变动对我们的公司影响，成本影响，老板一定要问的。那如果这样改了，我们要增加多少钱？包括老板，我们公司呢，目前在怀孕中的有多少人？这些人呢，在今年产检假可能会请5天，所以他们的平均工资多少钱？所以这个成本我们可能要注意。这第一个概念，你要算出来可以算的怀孕的大概多少人？那这个今天是生，因为怀孕之后马上就有一个陪产假跟产检假，这2个是加在一起，一共是多少天？10天了，对不对？陪产也是5天，产检也是5天，一共10天嘛。那平均员工的薪水多少钱，你就知道你 cost 多少，所以很好算。对，所以这个东西就是法律变动对公司影响，你要算一个数字给他，让老板知道成本在这里。那怎么样下降成本呢？你要给他 solution 嘛。比如说我们要做人员时间调配、工作人员的安排，尽量下降这些 cost。那么这个部分的管理改变就非常重要了。那这个方案呢，老师给各位介绍，你可以回去写报告的时候，让老板做一个说明。第一个，工作绩效要摆最前面，老板一定要问这个问题，对不对？因为你要让老板知道，老板，我们将来这些法令规定我们工作时间什么增加，我们这个成本增加，那你要后面再补一句话，但是呢，绩效不变，这个才是重点。就是说，在这么多的一些的障碍，这么多的一些的工作时间的一个调整，这么多的一些安排之下，我们公司会必须要承担这么多的要求，但是呢，你要抓住绩效表现是原来要达到多少，不能做任何动摇。就是我们在写这个报告的时候，你要给老板的承诺，包含部门经理要有这个承诺。所以为什么老师要跟各位介绍说，这次你要跟你们的部门经理沟通一个问题，下次你们开部门会议的时候对不对？你这边开部门会议的时候，你要跟所有的部门经理报告，说这些成本我们要承担，但是部门经理有个责任，在这么样的多的挑战之下，还是要完成今年的绩效目标，不能打折，这很重要啊。也就是说，你今年部门经理的挑战是什么？在这么多的障碍之下，还是要完成绩效目标，这样老板才会放心，知道吗？你不能说因为这样子所以我们今天绩效打折，老板把你扒了，乱来，对，所以你绝对不能这样做。所以绩效，第二个，工作时间要调整。所以你要跟老板谈到说，工作时间怎么样去做一些的弹性调整，然后怎么样去做一些工作时间补休工作时间再设计这些东西都是可以去安排，降低我们的 cost， 对不对？第三个，劳资关系和谐，这才是重点。各位想一下，一家公司里面，员工关系和谐顺畅，就不会有争论嘛。员工呢也愿意，没有关系啦，老板也辛苦我们就吃点亏没关系，加班费不用报没关系，我们就认了都可以这样做。为什么？员工觉得劳资关系和谐嘛，老板不会亏待我们的，年底的时候绩效奖金年终奖金给我们大笔的员工当然不会再 care 这些加班费嘛。所以我们有一家客户也是这样子他就认为说，我对员工很好该给的东西都给了，对不对？年底的时候我也给了很多丰富所以你今天员工跟我拿加班费，实际上很丢脸。他们的文化是这样子员工来申请加班很丢脸，表示什么？表示你的资本绩效有问题，你现在靠这个来赚钱这是一个文化的问题。所以劳资关系是各位要将来强调建立一个和谐劳资关系非常重要。那第二个非常重要的是，我们认为整个未来各位在新的法令的变动过程当中，
一定要做好一件事情，就是部门管理者的他的一个教育训练跟宣导。啊，所以为什么我会强调说，所有的部门经理都应该是人力资源经理？这么这几年都在推广这个观念。啊，我相信在座的各位同学要这样想：如果你们今天的部门经理认为说，人力资源人力资源工作人力资源部负责，那完了，你 HR 做得很辛苦，你要推展什么事情，他就跟你那你去做吧，你弄，不对，应该是让他们也要承担一点人力资源的工作。